一个人居住的时候，总会怀疑房间里有人看着他，人们总会感觉这个房间有被偷窥，到处找都找不到。有些人会疑心自己是不是有精神错乱，后来呢，他们通常会在冰箱跟墙的间隙、电视和墙的间隙，或者柜子跟墙的间隙，发现一个偷窥的目光。仔细看，透过那个缝隙会看到有个人站在那里，就这么看着你。如果居住的人是男的呢，这个妖怪通常就是女的；居住的是女的话，这个妖怪通常都是男的。为什么会有这样恐惧的传说呢？通常家里都会有一些缝隙是我们平常不会注意到的，这样的缝隙里面是非常黑暗的。关于这个恐怖的传说，可能就是因为这些地方的存在。